咬我！我要吃会哭的糖人，一咬就流泪，哭完还是甜的。糖人还能哭？能，咬开就要爆汁。小阿哥，糖人就是糖疙瘩，没眼没嘴的，他咋哭啊？别废话，传王二虎他们做不出来，就让你们哭。小阿哥要吃会哭的糖人，一咬就流泪，哭完还是甜的。会哭的兔子糖人还要爆汁儿。糖浆吹成空心薄壳，做成兔子形状，里面灌锅上糖水，汁水溅来，就像流泪了。老佛爷说了，一炷香时间做不出来，就让咱们哭。吹糖人要气匀，不能猛，先吹一点，等糖鼓起来再慢慢加气。师傅，糖它没鼓起来，粘麦秆上了。捏的时候手要快，糖凉了就捏不动了，慢了这团糖已经凉了。那这团还能用吗？凉了就不能用了，重新取一块，吹慢一点。酸梅糖水灌进去，酸甜口，咬开汁水爆出来，就是兔子哭了。师傅，灌到什么时候停？糖壳薄，冲破了就白吹了。灌满就封口，趁热封，凉了就漏了。耳朵尖上补一点红，兔子哭完了，耳朵还红着呢。糖人好了没？小阿哥在哭闹喊着要呢，老佛爷都发脾气了。画上眼睛3瓣嘴，再画一道泪痕，咬开的时候汁水涌出来，就像兔子真的在哭。师傅，我这只画了2道泪痕，是不是哭得更伤心？1到2道都是泪，咬开之后汁水出来，才算是真的哭了。耳朵脆，身体薄，咬开汁水涌出来，兔子糖人哭了，哭完还是甜的。师傅，兔子耳朵心碎了，眼泪才出来。咬开之前，他什么都不会说。端上去，让小阿哥看看兔子是怎么哭的。小阿哥，会哭的兔子糖纹，咬下去，汁水流出来，就是兔子哭了，您解了。他真的哭了，眼泪是甜的，兔子耳朵脆脆的。皇祖母你也尝尝，会流泪还很甜。会哭的糖人哭完还是甜的，有巧思，这差事办得不错，赏。谢老佛爷赏。皇祖母，我明天要吃整只的螃蟹，不吐壳的那种。今天要吃天底下最硬的菜，咬不动，吃完嘴里还要有鲜味。小阿哥，天底下根本没有这道菜呀，御膳房做不出来呀。我想要就要得到，赶紧去找御膳房做，做不出来小心脑袋。奴才遵旨。小阿哥要吃天底下最硬的菜，咬不动嚼不烂，吃完嘴里还有鲜味。最硬的菜，咬不动嚼不烂，那不就是石头吗？对，就是缩丢，把鹅卵石用西红姜辣一炒，嗦一口，石头扔了，嚼不烂，但满嘴都是鲜味辣味。师傅，哪来的鹅卵石啊？御花园有，赶紧去捡。走，捡石头去。要圆润光滑的，嗦着才顺嘴，棱角太利，小阿哥嗦的时候划着嘴了，咱俩可赔不起。师傅，这块呢？不行，棱角太利，小阿哥嗦的时候没把石头嗦出味，先把嘴划了。这块圆了。师傅您再长长眼，圆润不划嘴，炒着入味快。够了，回御膳房，葱姜蒜辣子伺候。石头捡回来得刷，不刷有土腥味。咱给人做饭洗菜，给石头做饭也洗菜，这差事干得越来越糊涂了。师傅，这石头干净的都能当镜子照了。我长这么大，第一次给石头搓咬。干净了才能下锅，猪油打底，葱姜蒜爆香，料炒透了，香味才能挂到石头上。师傅，这香味儿往御花园都能飘过去了。香就对了。师傅，石头炸了。没事，石头里进了水汽，遇热才炸，不是石头坏，是它没干透，锅盖挡住就行。油星溅到身上才算翻车。加点干虾皮和干贝碎，鲜味就有了。嗦一口石头，红辣椒油的辣味和海鲜的鲜味混在一起，嘴里一直有余味。师傅，这样嗦完嘴里就是又辣又鲜了。对，红辣椒油的辣是前味，海鲜的鲜是后味。嗦完石头，嘴里留着的是鲜。石头炒透了，虾皮干贝添了鲜。小阿哥要的咬不动嚼不烂，吃完嘴里有鲜味，就是这一盘。闻着香就对了，这一盘9品7香菜，嗦完了。师傅记住，嗦就行，别咬，咬下去牙就没了。还好刚才没咬，石头是真石头，味儿也是真味儿，味儿是真的就行。端上去。老佛爷，小阿过，这是最硬的菜，品尝的时候不要咬，轻轻嗦。咬不动，但嘴里辣辣的、鲜鲜的，越嗦越有味儿。王二虎，这道菜叫什么？回老佛爷叫嗦丢，民间做法，石头炒料，嗦完就丢，嗦的是味儿，丢的是食。名字倒直接，以后小阿哥要硬菜就上这个，重赏。谢老佛爷赏。皇祖母，我明天要吃会哭的糖人。太冰了，这个冰淇淋冰我要吃不冰的冰淇淋。小阿哥，冰淇淋不冰，那还叫冰淇淋吗？外皮是热的，里面还是冰的冰淇淋。小阿哥说怎么做就怎么做，外皮热的，里面还是冰的冰激凌。传王二虎他们做，做不好小心屁股。奴才遵旨。外皮热的，里面还是冰的冰激凌，那不成了冰火两重天了？老佛爷说要吃不冰的冰激凌，不冰的冰激凌，这又是啥呀？外皮热的，里面还是冰的，那怎么包？师傅，先把冰激凌冻成球，用热面糊裹一圈，快速炸一下。热面包冰，起锅。赶紧的，一炷香时间，否则屁股不保。知道了，火已经着了，面糊马上调。鲜奶倒进去，白糖化开，冰激凌的底子先立住了。蛋黄、香草一小撮盐，小火慢慢煮，急不得，一开就散了。看到没？气泡变密了，就该干火了。师傅，冰够不够？要不要再加点？够了，让它凉透，凉透了才能凝住。等它凝透了，就能裹进面糊里下锅炸。边冻边搅，刮下碗壁的冰晶，搅回中间。
凝透了才能裹面糊， 1颗、2颗、3颗够炸一锅了。师傅，要不要再冻一会儿？冻硬了，硬了才能裹面糊下锅炸，软了裹不住，一进油锅就化了。看着就凉快，马上要裹上热面糊下锅了。小阿哥都等急了，老佛爷都摔杯子了。冰球裹面糊，快速下锅炸。面皮金黄就捞，不能久，时间长了冰化了，皮焦了，里面的冰也塌了。师傅，外皮真的炸住了，一点没裂。捞出来沥油，外皮脆了，冰还在。外皮炸透了，酥脆热乎，里面冰激凌还是凉的，没有化。小阿哥要的外皮热，里面冰，就是这一个。师傅，外面摸着烫手，里面冰的透亮，冰和火各走各的路了，谁也没耽误谁。端上去。小阿哥，热皮冰心，外面是热的酥皮，里面还是冰的冰激凌。外面热的，里面凉的，这个不冰我了。外酥里凉，冰火两重天。这道菜做的有巧思，赏黄金10两。谢老佛爷赏。皇祖母，我明天要吃不碎的豆腐。豆腐，我一夹就碎，这让我怎么吃？小阿哥，豆腐本来就是软的。我不管，我要吃不碎的豆腐，从屋顶上扔下来都不能碎，用针戳真得弯。这要求可新奇，传王二虎他们做，一炷香，做不出来就顶着豆腐在御花园站1天。奴才遵旨。不好了，王二虎快接旨啊！师傅，我怎么听到李公公的声音？小阿哥要吃不碎的豆腐，从屋顶扔下来不碎，用针戳真得弯。扔不碎戳不破的豆腐，那不是豆腐，那是石头。师傅，加鱼肉斩成蓉，淀粉搅打上劲儿，蒸出来就是鱼豆腐。鱼豆腐起锅，好嘞。刀兵下去要稳，鱼蓉才能整得细。师傅，它自己飞出去的。鱼听了你的话自己飞了，捡回来手劲收着点，加蛋清淀粉，搅朝一个方向，不能换，搅到拉丝，蒸出来才弹。朝一个方向，记住。抹平了，蒸出来表面才齐整。1刻钟，不用掀盖。师傅，要是没凝住呢？没凝住就重新搅，搅拌次数不够才对。指腹按下去回弹快，指甲刮过不留痕。这2样过了，才是扔不碎的鱼豆腐。师傅，这个不止不碎，还能拉伸，拉一下又缩回去了。能拉伸，说明搅打到位了。端上去让小阿哥试。小阿哥，鱼豆腐扔不碎，真弯了。那就测试一下是不是摔不碎。小阿哥，您瞧好了，真的弯了，这个豆腐不碎。皇祖母您看，摔不碎，针也戳不弯，真的不碎。这个豆腐好吃，外面弹弹，里面软软的。王二虎，这鱼豆腐怎么做的？回老佛爷，鱼肉去骨浅蓉，加蛋清淀粉搅打上劲儿，蒸至定型。弹刃靠搅打和蛋白，扔不碎靠鱼肉的胶质。谢老佛爷赏。皇祖母，我明天要吃这世界最硬的菜，我要吃这个。阿哥，这可是石头，硬的，咬不动啊。对，就是石头，要软的石头。石头哪有软的？小阿哥说有就有，赶紧去传御膳房，要做这个石头一模一样，但要软，还要是甜口的，做不出来发配宁古台。这软的石头还要甜口的，这下王二虎他们又得抓狂了。虎哥，老佛爷要吃软石头。啥？软石头？石头不都是硬的，哪来软的？小阿哥在御花园捡了块石头，要软的，要甜口的，做不出来发配宁古台。别慌，把山药蒸熟了压成泥，搓成石头形状，再用可可粉和抹茶粉调色，画上石头纹路，看着就跟真石头一样。这样外面像石头，里面是软的甜的。上锅大火蒸，蒸透了才好压泥。山药蒸熟压成泥，加糖加奶调成团，软甜不粘手，这是底。师傅，这山药泥现在软的更好，搓成石头应该不难吧？不难，关键在下一步，怎么让它像石头。山药泥捏出棱角来，就有了石头样子，不能太圆。师傅，这块棱角分明的，看着更像山里的碎石。红糖顺调深褐色，绿茶粉调青绿色，碎石有的发红，有的发青，纹路顺着棱角走，碎石有碎石该有的纹路，深浅不一的才像真的。竹签点几个凹坑，碎石上的风吹出来的，不是磨出来的。糯米粉打底，石头放上去，看着就跟刚从山里捡回来的一样，软度正好，看着像石头，捏着是软的，甜的，山药味足，蜂蜜香气也进去了。走，石头软了，给小阿哥送过去。小阿哥，您要的石头软的、甜的，您尝尝看。咦，软的？甜的，外面像石头，里面是软的。皇祖母，你也尝尝软的、甜的。本着像石头就是像去甜的，这道菜做的有巧思。下去吧，回头阿哥再想吃什么稀奇古怪的，还找你。这包子咬我！我的小阿哥嘞，这可是刚出锅的包子，烫着呢。我要吃冻着的热包子。冻着的热包子？对，皮是冻着的，咬开里面是热的。小阿哥，冻着的皮，热着的馅儿，这哪是一道菜呀，这是一道题呀！小阿哥说吃什么就做什么，表皮是冻着的，皮儿薄，内里冒热气，传御膳房做，做不好打板子。奴才遵旨。
冻着的热包子，皮是冻着的，咬开里面冒热气，那怎么做？让我怎么跟王二虎说？老佛爷说要吃冻着的热包子，冻着的热包子，那到底是冻的还是热的？一会儿是冻着，一会儿是热的，老佛爷真是为难死人。别废话了，表皮是冻着的，咬开里面冒热气。老佛爷说了，做不好打板子。别着急，冰皮包热馅儿，外凉内烫，皮儿薄馅儿热。对，师傅太厉害了。面粉配糯米粉，7:3对开，加凉水调成稀糊，过一遍筛，蒸出来才够薄够弹。大火上气，蒸一炷香的功夫，等它凝透了再说。薄到能透光，包馅一才兜得住，切成有皮品。冻着的时候是硬的，咬开的时候是热的。肉馅要剁到细黏起胶，包紧了才兜得住热汁。香菇吸味，笋丁提脆，这2样搁肉馅里，冻了也有嚼劲儿。炒到肉末松松散散，边上微微起胶，这时候才香。香菇吸了肉油，笋丁还留着脆。这口馅冻住了是冰皮，咬开了是热汤。热馅成了，热馅落在冷皮上，手要快，褶要密，封住了热气才跑不掉。外冷内热，这层水珠就是冰火相逢的证据。上锅蒸，不用太久，皮透了就行。皮还是凉的，里面已经烫了，白霜一裹，冻着来像冻的，咬下去似的馅儿。小阿哥要的就是这一口，这个务必现做现吃，各制片刻，冷气散尽，赶紧送给小阿哥品尝。老佛爷，小阿哥，冰火包子，现做的。凉的，里面是热的。慢点吃，别烫着。皇祖母，你也尝尝凉的皮，热的心。外凉内热，冰火相逢，这道菜做得精巧。王二虎，这道菜做得有巧思，赏。谢老佛爷赏。皇祖母，我明天要吃能咬的石头。咦，彩色的云朵，哇，好好吃，软软甜甜的，我好喜欢。我的彩色云朵呢？那么大一团，咬了一口就没了，原来是梦。皇祖母，我要吃七彩云间落凡间，就是彩色的云朵，软软的甜甜的。李德顺，奴才在，去御膳房传旨，做一道七彩云间落凡间来。奴才遵旨。那是什么东西？这菜谱是太上老君托梦写的吧？让我怎么跟王二虎说？老佛爷要七彩云间落凡间。啥？七彩云间落凡间？这菜名太玄乎了吧？这是云彩还是吃食啊？难道是天上掉下来的？到底是啥玩意儿啊？是小阿哥做梦吃了彩色的云朵，软软的甜甜的。哎呀，我知道了，我也知道了，是棉花糖，糖丝绕在一起，蓬蓬松松的，跟云朵一模一样。要做彩色云朵，要用白糖和麦芽糖，还要用7色染色原料，赤橙黄绿青蓝色。原料齐了，开始制作吧。白糖下锅，加水慢熬，记住小火，别急。师傅，火候够不够？我再添一把。够了，够了，不用添了。火大了，糖会焦，急不得。糖色出来了，快到时候了。师傅，能拉出丝了。丝能拉出来了，彩色的云朵有底子了。红色、黄色、绿色、紫色、蓝色，7色齐了。哎呀，这颜色真漂亮，5颜6色的，就像彩虹一样。接下来拉糖丝，做成彩色云朵，2根签子来回拉，拉得越细，绕得越蓬松。师傅，这拉多细算好？能看到光透过去就差不多。狗子，糖丝递过来，一圈一圈往上绕，绕出云的样子来。红橙黄绿蓝紫，一层压一层，绕密了，云才蓬得起来。成了，七彩的云落下来了。七彩云间落凡间，跟小阿哥梦里的一模一样。这要是小阿哥看到了，肯定舍不得咬。走，呈上去，让小阿哥看看他梦里的云落进御膳房了。老佛爷，小阿哥，七彩云间落凡间。皇祖母，就是这个，比梦里那朵还大。皇祖母，你也尝尝。又甜又软，怪不得你做梦都惦记着。你看看你一脸，像只小花猫，比我还花。我的牙崩了。皇祖母，我还想吃凉的，但是要软的软冰坨子，不能再崩牙了。李德顺，去御膳房传旨，做一碗软的冰坨子来，要能咬着吃的，不能硌牙的。软的冰坨子。五魁走666，哈哈，你又输了，喝，你耍赖。老佛爷要软冰坨子，软软的，能咬着吃，不能硌牙，还得是凉的。软冰坨子，冰哪有不硬的？软了不就是？老佛爷每天就是给咱们出无解难题呀！哎呦喂，别抱怨了，要是做不出来，我们都得发票。哦，软软的，能咬着吃。师傅，我也明白了，宫廷奶酪不就是软嫩冰凉的吗？哈哈哈，对，在冰镇定型。快走，去御膳房专属牛圈，取今日新鲜牛乳。挤牛奶得轻柔顺着，不能死攥硬拽。指腹轻裹慢慢收，顺着乳道匀速往下送。鲜奶2碗，米酒2勺，冰糖1小撮。搅匀了，上锅蒸，小火慢蒸，等它自己凝。师傅成了，凝固了。现在送入冰间冰镇，放进碎冰盒内，加速冰冻。师傅成了，这奶酪软乎，太完美了。奶酪质地极软，进不得模具，硬压得徒手轻捏塑形，仿冰坨的天然棱角，肉眼根本分不清是冰还是甜品。再撒上松仁桂花，软冰坨子看着硬，摸着软乎乎的。赶紧呈给老佛爷品尝。老佛爷，小阿哥，此乃御用鲜牛乳配古法江米酒蒸制的软冰坨子。看着像冰，吃到嘴里是奶，
凉丝丝的，不用嚼就化了。皇祖母，我也要尝尝。皇祖母，看着是硬冰坨子，吃起来竟软乎乎的，口感绝佳。你们师徒有心了，重重有赏。老佛爷满意便好。师傅，我们回去继续吃肉串。好，都依你。还是海里舒服啊！站住！留下买路财！反了！区虾兵蟹将赶拦哀家的路！反了！来人啊！老佛爷，您梦魇着了？少废话！哀家要吃螃蟹，但不能看见螃蟹。老佛爷，这让王二虎他们怎么弄啊？别废话，晚一刻你们就去水里陪着游。奴才这就去传。这老小子又把门挡住了！哎呦，我的虎哥造孽呀！老佛爷要吃螃蟹，但不能看见螃蟹。吃螃蟹还不能怎么看螃蟹？那藏起来吃。师傅，看不见螃蟹还吃蟹香，这不是为难人吗？哎呦喂，别抱怨了，老佛爷说了，晚一刻我们都得去湖里陪着游。别慌，把蟹肉挖出来，塞进别的壳里。师傅，蟹酿成，把蟹肉藏进橙子里蒸，就看不见的螃蟹了。狗子，去河边捉蟹，活蟹鲜，蒸出来才香。大石缝底下藏着，公蟹肥，母雕黄多，专挑老蟹抓。师傅，要活的，一死肉就松了。别吵，摸着。师傅，够了吧？您手都红了。够了，再抓下去，螃蟹该认识咱们了。回御膳锅，螃蟹放蒸笼，蒸1刻钟。趁热拆肉，蟹黄、蟹肉分开装，凉了肉就粘壳了，拆不干净。师傅，荸荠切这么小，吃得出味吗？要的就是吃不出，只留一口脆，大了挡蟹味。猪油化开，姜末爆香，先炒蟹黄出油，再加蟹肉、肥皮丁。花雕酒去腥，橙汁提鲜，碧奇丁最后放，勾薄芡收汁，蟹粉成了。橙子切顶挖空当碗，蟹粉填进去压紧，橙盖盖盐牙签固定。2次蒸8分钟，橙皮出香，蟹粉吸足橙味，这8分钟比前面拆蟹还难等。师傅，橙皮颜色变了。橙香透了，蟹粉吸透了橙味，成了。又香又滑，橙子的酸甜把蟹味拖住了，一点都不腻。摆盘端。老佛爷，蟹酿相，蟹肉藏在橙子里，您只看到橙子，吃到的是爆螃蟹。橙香蟹鲜，甜中带咸。皇祖母，这是什么？好香啊！这是蟹酿橙，你尝尝。皇祖母，这个好好吃。王二虎这次差事办得不错，赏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白白凉凉的，又软又甜。太舒服了，这大热天就该吃这个。这天怎么这么热？睡也睡不好。李德顺，去御膳房传旨，哀家要脆皮凉芋筒，就是梦里那个脆脆的壳包着凉凉奶球的东西，外面脆的，里面凉的，快去！脆皮凉芋筒，奴才这就去传。又把门挡住了。快醒醒！老佛爷要吃脆皮凉芋筒。脆皮凉芋筒，这是个啥呀？这名字听着好玄乎。这是啥呀？你们问我，我哪知道？老佛爷就说外面脆脆的，里面包着凉凉奶球，吃起来甜甜凉凉的。哦，吃起来甜甜凉凉的，外面脆脆的。我也明白了，是冰淇淋。哈哈，我们这就去准备，赶紧去冰窑凿冰。师傅，还是冰窖里凉快啊。别废话，赶紧凿冰。赶紧回御膳房，我们得用粗盐和冰块来加快制冷。牛奶、白糖、香草、豆碗都准备好了。碎冰倒入木桶，加入粗盐，加快制冷。成了，盆外都结了冰块，粘奶加糖、蜂蜜，不停地搅匀，边动边搅，不能让它结死。不停搅拌就能成为绵密的冰激凌。一份加草莓汁，一份加可可粉。我来做甜筒。甜筒也好了，白色冰淇淋球放在底层，粉色冰淇淋球放在中层，咖啡色冰淇淋球放在最高层，撒上彩色糖珠，插上威化饼干，成了，这就是老佛爷要的冰淇淋。这就是老佛爷梦里的脆皮凉芋筒，可不能有啥闪失。哎呀，好险好险，差点就摔了。老佛爷，脆皮凉芋筒做好了。哎呀，这就是哀家梦的这个脆脆的、凉凉的。就是这个脆脆的壳，凉凉的奶球，又脆又软，又凉又甜。皇祖母，这是什么啊？脆皮凉芋筒，吃起来甜甜的、凉凉的。皇祖母，我也要吃。这大热天的，就是要这个，凉凉的、甜甜的，太舒服了。赏。脆皮凉芋筒，老佛爷满意，小阿哥也开心，这趟值了。师傅，下次老佛爷再做这种梦，我还跟着您干。鲜嫩滑，比哀家吃过的所有山珍都香。这蘑菇好，比什么都好。皇祖母，您做噩梦啦？不是噩梦，是美梦。李德顺，
哀家要吃山如鲜醇暖锅，鲜鲜的、暖暖的，就是那种煮的汤锅。太好了，皇祖们又有好吃的啦！山如鲜醇暖锅，那是什么菜？没听过这名儿。师傅，这珍珠奶茶真好喝，老佛爷可真会吃。那是，赶紧多喝2口，谁知道下一道又是什么稀奇古怪的菜名？别喝了，老佛爷要吃山如鲜醇暖锅，鲜鲜的、暖暖，鲜醇暖锅，鲜鲜鲜的，暖暖的，这到底是啥菜呀？哎呦喂，我哪知道是什么菜呀？虎哥赶紧的啊，老佛爷等着呢。会不会是小鸡炖蘑菇？不对，老佛爷说的是鲜醇暖锅，重点在鲜和醇，只靠菌子本身的鲜味撑出一锅汤。是不是云南野菌子锅？那边的人用的都是山上刚采的新鲜菌子，采下来就下锅，吃的就是那股山野气。御膳房后面菜园边上培育了好几线吃，正好对上鲜字。那赶紧去御花园去摘菌子。采菌子要贴着根掰，不能连根拔，伤了菌丝，明年就不出了。师傅，这几朵怎么是蓝绿色的？能吃吗？能，这是青头菌，云南那边常吃，看着蓝绿，煮出来汤是清的，鲜得很。这么多够了，回御膳风。新鲜菌子不能久泡，一泡就软了，鲜味全跑水里了。清水过2遍，冲掉杂质就行。土鸡冷水下锅焯去血沫，砂锅加姜片、火腿，小火炖上1个时辰，牛肝菌越切越细，对，就能熬出奶白鲜骨汤。汤底立住了，菌子的鲜才有底拖着。6种菌子各是各的脾气，一锅汤里碰了面，鲜味就能叠出几层来。新鲜菌子切薄片，该叫汤底熬好了。砂锅底先铺鸡油菌鸡枞，再放青头菌松柔，摆几片火腿，整头大蒜放进去，大蒜解毒提鲜。滚烫骨汤倒进去，没过菌子臼子就行。大火烧开，保持沸腾，煮至少克钟，中途不要盖紧锅盖。时辰到了，开盖，撒入少许盐、白胡椒调味。菌子的鲜全在汤里，就是老佛爷要的鲜眼醇。师傅，这锅汤比咱们平时做的那些都费功夫，值了。值不值，看老佛爷怎么说。老佛爷，山鱼鲜醇暖锅好了，松茸牛肝菌鸡枞配高汤熬的，您尝尝。鲜就是这个味儿，比梦里的还好喝。皇祖母，什么好吃？我要喝汤，我也要喝那个暖暖的汤。小狗怎么会说话呀？你们看，李德顺怎么变成老虎了？王二虎也是，2只老虎在跳舞，嘿嘿，还真像。冰冰凉凉的，喝着好舒服啊。这黑珠子也好吃，嚼起来软软弹弹的，甜丝丝的，比糖水有意思。再来一口。这天怎么这么热，觉也睡不好。李德顺，哀家要喝点冰凉的白色汤，甜甜的，里面还要有黑色的圆珠子，嚼起来软软弹弹的，就是梦里喝的那个。快去！冰凉甜汤黑圆子。这老小子又把门挡住了。哎呦，我的虎哥造孽呀！老佛爷要喝冰凉的甜汤，还要有黑色的圆珠子，嚼起来软软弹弹的。啥奶白色的珠子？还嚼起来软软弹弹的，这是啥菜呀？你们问我，我哪知道？老佛爷就说了这几句。师傅，会不会是糖水加汤圆？黑色的汤圆，芝麻馅的。汤圆是热的，老佛爷要做的是冰凉弹弹，奶白色的汤，黑色圆煮，嚼着软弹。我在一本旧方子上见过类似的，木薯粉搓成黑珍珠，放进白色牛奶中，再加点冰块。珍珠，师傅你真厉害！那就开始做吧，老佛爷等着呢。快点跑，去冰窖凿冰块。师傅，我们可要好好做，要不然屁股又要开花了。别废话，赶紧去凿冰。好凉快啊！走，回御膳房。珍珠的精髓就在这糖水里。木薯粉搓成黑珍珠，白面变黑珠，关键在下一步。黄豆大小，煮透了就变黑珍珠。大火煮20分钟，焖透，心里才软。成了。Q 弹不发硬，老佛爷要的嚼起来软软弹弹，就是这个。师傅，嚼起来真的是软软弹弹的，跟老佛爷说的一模一样。珍珠有了，接下来调白色的汤了。红茶煮浓，白糖化开，牛奶一倒，奶白汤底就成了。师傅，这汤闻着是挺香的，但就这么直接喝，不用再加点什么？急什么？珍珠还没放呢，珍珠铺底挂壁，加冰倒奶茶，椰果布丁奶盖芋圆，想加什么加什么。椰果脆，布丁滑，奶盖咸，芋圆糯，这一杯比御膳房的补汤还实在。老佛爷拿这个带吸管喝，奶茶掺着黑珍珠，一口吸上来，嚼着才够味儿。师傅，端去吧。走，趁冰没化送过去。老佛爷，您要的冰凉的甜汤，里面放了黑色圆珠子，嚼起来软软弹弹的，您尝尝，是不是梦里的那个味儿？就是这个味儿，冰冰凉凉的，甜丝丝，跟梦里一模一样。皇祖母，您喝的是什么呀？好香啊！这叫珍珠奶茶，皇祖母刚得的稀罕物。皇祖母，这个好好喝，甜甜的，里面还有软软小揪子。好，银断10两。家人们刚起，咱7人讲究个精气神，就算日子清淡，脸面也不能丢。肥肉抹脸，比那洋人的蛤蜊仁还润。瞧见没？这叫朱姨肤有所纯。宫里慈禧老佛爷的秘方，小孩子家懂什么？这是宫里传下的润肤膏，金贵着呢，你可别乱碰，碰坏了你赔不起。哟，格格快来买菜去！买什么菜？我这篮子里头原卧着一只波斯猫，蓝眼睛白长毛，值30两。昨儿送宠物店洗澡去了。您知道宠物店吗？宗教迷向洋人开的，进出一回顶您家半年米钱。这猫毛没掉一根？嗨，人家洋规矩，猫去毛去，连味儿都不留，这叫无菌托管，跟您说也不懂。回去了
您瞧这玫瑰胭脂色不正，比前清的差远了。当年我阿玛在任上，1年从江南供12盒双红印泥，那才叫这个我不要，下回再来看货。您先给我包1盒花露水，算了，味儿太俗。格格，您都来5回了，到底买不买？买，我这是替九别了府的3幅轻挑样子，他那人雕非让我先试色，试色又不花钱。您摸过招缎吗？滑溜的像婴儿屁股。当年我们府里连门帘子都是这个料。这尺头多少钱一尺2两2。2两2，您蒙外行呢？这经纬线送的跟渔网似的，我去天津洋布庄，人家英国货才1两8。得了，回家翻翻压箱底吧。旧的就是新的祖宗，您说是不是这个理儿？您瞧准喽，这是点翠的翠鸟毛，宫里造办处的活计。铜托银皮玻璃翠不值当，2吊钱不当拿走。2吊就2吊，明儿我拿3000两银票来赎，气死你个老梆子！够吃3天的豆汁儿了。哥儿几个看见没？体面就是拿命扛。今儿这簪子是额娘留的最后一件了，明儿得把这身旗服当了。就这身蓝的，袖口磨毛了，可背后绣着5福捧寿，当铺刘二早惦记着。困了，咱做场梦吧。梦里的我，再来一碗热锅，拿奶茶去。没了，全没了。您猜怎么着？梦里的肘子比真肘子还腻，值了。明儿我还得继续装。红彤彤的大龙虾。辣，来一只。李德顺，哀家要吃红彤彤麻辣大虾，跟梦里一模一样，快去传旨，半个时辰内哀家要吃到。奴才遵旨，奴才这就去传。哎，这怎么听不见？老佛爷做梦梦见吃麻辣大虾，你赶紧做，半个时辰内。大虾大半夜的，师傅又来活了。麻辣大虾，赶紧走！狗子，拿篓子来接！哎呦啊！师傅您没事吧？没事儿，你看看这个，这虾夹着我不撒手，劲儿还不小。师傅您忍着，我给您拽下来，1、2、3。这虾比我还横，留着它，最后炒它。剪须开背挑线一整套活，手不能停。师傅，这虾枪剪不剪有什么区别？不剪扎手也扎嘴，虾枪硬，留着剥壳的时候碍事。这虾线挑的真干净，跟拉面似的，整根出来。干净了，腌1刻钟，下锅。油热下虾，炸到变红卷曲就捞出来，肉收紧定型。锅留底油，爆香葱姜、花椒、干辣椒，豆瓣酱炒出红油。炸好的虾回锅，大火翻炒汁，酱汁裹上虾壳就行。师傅，这味儿冲的眼睛都睁不开了。焖3分钟，焖透了，汁儿也收了，虾壳挂着酱汁儿，肉也入了味儿，壳红肉白，酱汁挂得匀，肉结实不散，火候刚好。葱花撒上了，红配绿，看着就开胃。行了，端下去。呀，别撒了。师傅放心，我端得稳。哎呦，我正要去找你们，这虾没撒吧？没撒。李公公，您这拐弯也不带个声儿的。老佛爷，麻辣大龙虾刚出锅的，壳酥肉嫩，酱汁是现熬的，您趁热尝尝。就是这个味儿，又麻又辣，虾肉弹牙，比梦里吃的还香。赏，银锭10两。谢老佛爷赏，这虾做的值了。黄祖母，这是什么啊？黄祖母，这个红红的又香又辣，这叫麻辣大虾，太辣了，你吃不了。哼，我才不想吃呢。这知了声吵得哀家脑仁疼，本就要热晕过去，又加上这动静，黄祖母知了声吵得睡不着，耳朵里全是嗡嗡嗡。李德顺，传王二虎，让他做一盘知了猴来，把这闹人的知了给哀庄和小阿哥都治了。奴才遵旨，这就去传。小子又把门挡住了，别睡了！老佛爷和小阿哥被知了声吵得睡不着，让你做知了猴，赶紧的！狗子起来干活喽！师傅又接活了，赶紧的去御花园去捉知了猴。蛇，师傅是蚯蚓。知了猴还没挖到，你先给邻居磕了个头，别慌，那边树下还有洞，分头挖。师傅，我找到了，这比蚯蚓顺眼多了，够一盘了。走回御膳房，炸出来香得很。知了猴刚从土里出来，壳缝里全是泥，清水反复搓洗，搓到壳面发亮，水清了才算干净。然后泡盐水，把壳缝里残了流泥和土腥气都逼出来。这一步急不得，泡1刻钟，入味才干净。师傅真能吃，万一老佛一口发现是虫子，咱俩是不是得当场被抓走？能，炸透了就是香脆口，跟炸虾一个样。油温7成热，下锅炸到浮起变色就捞，外壳金黄酥脆，留底油，下料翻炒，把炸好的知了猴倒入快速爆炒，加入盐和生抽，撒入孜然，炸透了爆香了，装盘，撒入葱花，让颜色更好看。师傅，太美味了，外壳酥脆，里面又嫩又香。行了，快端上去，趁热才脆。老袍爷和小阿哥等着呢。师傅，这知了猴闻着太香了，跑了一路都是孜然味儿。别贫了，看路，拐过前头那道廊就……师傅，差点翻车，这些金蝉子要是掉地上，可就真成泥蝉了，白干了半宿。好险，知了猴一个没少。走，快走，老子也等着呢，凉了壳就不酥了。老佛爷，知了猴做好了，去翅去腿，盐腌之后炸的，撒了点椒盐葱花，趁热吃口感最好。香脆鲜美。祖母，这是
虫子，这怎么能吃啊？这就是炒得你睡不着的虫子，尝一尝。黄祖母，脆脆的、香香的，比肉还好吃。赏银锭10两。这胭脂害得哀家烂脸，肯定又是宁古他的假货。回老佛爷，这批胭脂确实是日前宁古打送来的，说是上等胭脂红膏。放屁！快传王二虎来打假，当着哀家验，看看到底是什么脏东西。奴才这就去。老佛爷用了宁古府的胭脂，满脸烂疮，让你赶紧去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打假是吧？去，这就去，你别喊了。又打假，这回是啥？胭脂。老佛爷脸烂了，走。老佛爷您看，真胭脂是天然花脂所制，色泽温润不刺眼，摸着细腻软暖，还有淡淡花香。这假货艳得发假，红得发妖，摸起来全是硬颗粒，粗糙刺手。师傅，这假胭脂看起来好像带点油花。猪油熬的，上色全靠色素，经不起验。正经花草胭脂入水溶于水，干净通透；假货一泡水就漏底。正经花草胭脂入水溶于水，干净通透。这假货一泡水就浮油，油水完全分家，铁定是动物油脂底料。师傅，这油花跟炒菜锅底飘的油一个样，可笑至极！哀家千金之躯，竟被人糊弄着抹猪油。继续验。假胭脂一烧就现原形，真胭脂火烧留香，残渣细腻灰白。这假货一烧就现原形，黑烟刺鼻，腥浊呛人，烧完油脂掺化工色素的垃圾货。这味儿也太冲了，又腥又糊，根本不是胭脂该有的味道。李德顺，凑近闻清楚。这就是他们进贡的上等好物，沸水合净，是真是假，一煮便知。正品高温融化，依旧干净通透。这假货遇热完全解体，浮油、掉色、沉渣3样全占，就是猪油对工业颜料的害人混合物。原来如此，高温一烤，作假的猫腻半点藏不住。猪油熬的掺了颜料盒子，送到哀家的梳妆台上，哀家王脸处一脸烂疮。查，回老佛爷，司法验证结果一致，此胭脂为猪油底调，工业色素调色，香精伪造花兴，原厂过馈，完全是此物所致。师傅，这假胭脂的成本马可可劲还低，猪油便宜，色素便宜，盒子贵，卖的是盒子。不必销毁，全部分装，便赏6公，让各位主子一同沾沾这份宁古谷特产。奴才遵旨。